哈喽啊，宝子们，今天我们来打包一份贴贴。这份贴贴呢，本来应该是在互动榜揪的，但是由于我这个月吧，它没有怎么更新，所以说我们就只能在群内，我们有活跃标签的，就是群内活跃标签的宝子抽一份。首先是一袋喵玩家的主食冻干，这个是我前几天发到群里了，6.9，然后呢，应该不少宝子都买到了。这个是美毛的，超级好吃。然后呢，是一袋短脖子乔治的原切，这个是酸奶雪梨鸭。紧接着是格湾的罐头，奥丁的流心罐，前爪的 YY 碗和 YY 汤。这个是柔喵的喵汁甘露新品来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尾巴生活的蘑菇汤。紧接着是3个圆形的餐盒，一个布兰德的梅桃心派，还有一个信仰日记的小白泥。这个是笨出出的餐盒，这个是施九许愿的2人1物的餐包，这个是你的宝许愿的，然后是一袋亲爱的喵的汤饭，这个我实在是买了太多了，帮忙消耗一下。然后这是2个饼宝的餐包，哎，我头发怎么搞上面了？2个饼宝的餐包，喵凡斯的补水计划。然后呢是2袋猫儿游记的主食冻干，这个是金固的小白鸭和小黄鸭的试吃，还有一个樱花鲜鲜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我刚才给他们拿东西的时候找到的一根猫条。OK， 这次的贴贴大概就是这些了，拜拜喽。